他是赐力量给我们的神，阿们。他是浇灌我们心里干渴时候的神，是我们永远的盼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当以赞感感谢的心进入他的门，以赞美的心进入他的院。我邀请弟兄姐妹，你可以站立起来，我们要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。记得心进入你的门，我要以赞美进入你的园，我要以心灵诚实见你的荣美。主啊，让我现在先见你，我心中有个愿，就是要见你一面。我要以感谢的心，
简单的神，成为我的拯救。
来赞赞美，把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神。我们神是配得我们大赞美的神，他战胜黑暗死亡阴间的权势，他浇灌滋润干渴心灵的神。哦主啊，你的宝血是我们全能的得胜，你带领我们进入你的至圣所。哈利路亚，我们要同声开口来祷告，同声开口来祷告，赞美我们的神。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我们赞美你，赞美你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你是战胜一切死亡阴间的神。哦主啊，是你带领我们，带领我们，带领我们到可安歇的水边。主啊，你的能力是大而又大的。哦主啊，是你使我们全然的得胜，你是我们随时的帮助。哦主啊，是你配得大赞美的神。主啊，是的，你要浇灌滋润我们干渴的心灵。哦主啊，你从不放弃我们。哦主啊，我们要向你献上赞美，你是那荣耀的君王。哦，你是配得大赞美的神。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是的，谢谢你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荣耀的君王。是的，耶稣，我要感谢你毫无保留地为我们牺牲，为我们牺牲在十字架上，宝血洗净了我们一切的罪。我们感谢你拣选了我们，我们原本不配，我们原本不配，但你的爱使我们完全了，也让我们时时能够省察自己是否有得罪你的地方，好叫我们能够享受你的救恩。也求主你要揭去我们脸上的帕子，这帕子 预表着是一种拦阻、成见、隔阂，我们与神隔阂了吗？与神拦阻了吗？我们与人拦阻了吗？每个人的内心都有一个帕子，一个拦阻，一个成见。今天神要带领我们揭去这个不为人知你心中的帕子，我们要来到神的面前，揭去我脸上的帕子。弟兄姐妹请坐，让我看见你荣光，我是如此的不配，但你却拣选了我。揭去我脸上的帕子，让我看见你荣光，我是谢谢。
敬虔，完全献上一生不回头。再从头来，失去我脸上的帕子，让我看见你荣光。是否原本不配？我是如此的。主啊，感谢你拣选了我们。弟兄姐妹，当年摩西在西乃山领受神的十诫的时候，在山上长达40天的昼夜，只有带着十诫的划板从西乃山下来的时候，摩西的脸面发了光，摩西本人并不知道，因此这些百姓都不敢靠近摩西。后来摩西吩咐他们进前来，他们才敢靠近，摩西才把帕子蒙在脸上，因为摩西脸上的光不是自己的，而是反射出上帝的荣光。上帝的荣光照在人的身上或射在人的心中的时候，人就会看见自己的污秽罪恶，而承受不住死亡，因为人们有罪。弟兄姐妹，但今天我们这些有罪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主耶稣他说他就是世界的光，他说了，凡跟从他的人就不在黑暗中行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是的，弟兄姐妹，我们是不是也要像学习那个摩西一样，在西乃山那40天的昼夜的祷告，禁食的祷告，
让我们能够断开一切的凶恶，让神的祝福能够重新降临在我们的身上，让我们得以见到神的荣光吗？弟兄姐妹，你愿意吗？只要我们愿意，我们就必得到生命的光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在站立起来要唱这首诗歌的时候，你愿意的话，你就站立起来，要表明的心志，愿意来到神的面前。主啊，我们要脱去我们 这些的拦阻，我们要脱去 那个帕子，我们要重新回归到你的面前，让我们得以见你的容面，好吗？我们从头再来唱的时候，你愿意，你就站立在神的面前。我脸上的帕子，让我看见你荣光，我是如此的不配，但你却拣选了我，解去我脸上的帕子，让我看见神的面前，决心爱我，神为我们舍命在十字架上，毫无保留的爱，但愿我这一生能活出你荣耀，做你忠心良善的仆人。弟兄姐妹，你愿意吗？感谢主。不见了，我这一生能活出你荣耀，做你忠心良善的仆人。把你的困难都带到神的面前，感谢主确信爱我，我的年岁都在你手中，不求地上冠冕，只求天上纪念，我先献上一生不悔忘。再来感谢神，感谢主全心爱我，为我舍命。是的，让主的爱，让主的爱再次更新你的生命。但愿我这一生能活出你荣耀。手中不求地上光。
纪念，完全献上一生不回头。好不好？你跟你小组的人一起拉在一起，好不好？我们就用这个来彼此互相的祷告，让我们小组是一起互相的勉励，我们要一起同奔这一条荣耀的道路。我们的这一生是在神的手中，让我们来活出荣耀的生命，是只求天上的，是有永恒的，是一个永恒的生命，是一个看见永恒的生命，好不好？你跟你小组人一起拉着手，我们一起互相的勉励，一起互相的带到，把我们自己，把我们小组人带到神的面前。我们要一起同奔这一条天路，一起荣耀的路，是一起互相的勉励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，哈利路亚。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不仅是我们一个人，主啊，不是我们一个人，主啊，来跟随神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奉耶稣的名，主啊，祝福，主啊，我们每一个小组，主啊，都被你的爱，都被你的爱触摸，主啊，不是我们一个人而已，主啊，是全部的主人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让所有的拦阻，主啊，所有吞吃我们生命的，主啊，使我们力量消耗的，主啊，隔断的墙，主啊，在今天，主啊，都要哦，主啊，挪走，主啊，让我们跟你之间没有隔断的墙，让我们跟我们小组之间也没有隔断的墙，主啊，让我们彼此之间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是只有一个心思，只有一个意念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让我们在爱里面互相的勉励，特别在这末后的时代，主啊，在这个混乱末后，主啊，真的，主啊，许多让人心惶惶不安的，主，我们再次选择我们生命的价值观，选择我们的生命。让永恒的生命，主啊，是我们的标杆，主啊，就是那永恒的纪念，是天上的纪念，主啊，让这地上的生命是要来反射，主啊，是的，让所有的，主啊，真的无辜礼拜堂的弟兄姊妹，主啊，我们用你的眼光来看我们地上的日子，主啊，是的，让我们地上的日子，主啊，是要来荣耀你，主啊，是用我们这一生，主啊，用尽我们的这一生，全心的来爱你，回应你，主啊，好叫我们有一天能够得到天上的奖赏，能够得到在你面前被你称说我们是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。主，赞美你，赞美你，主，赞美你，赞美你，哈利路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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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亲爱的主，我们再一次，主啊，真的一起降服在你的面前，谢谢你用你的爱把我们寻回，主啊，不是在我们得救那一天，是在我们每一个跟随你的日子，你的爱都不断地更新我们，主啊，使我们里面所有蒙蔽我们的，主啊，不断地被挪走，主啊，以至于我们，主啊，走上这个荣光的道路，主啊，就是可以每一天比昨天更深地认识你，更经历你的爱，主啊，更知道你对我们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，主啊，我们是一群被你的爱激励的人，主啊，决定将我们这一生，主啊，回应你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回应你对我们的爱，主啊，叫我们这一生也来，主啊，活出你爱的生命，主啊，这一生是爱神爱人，主啊，地上不是我们所追求的，主啊，到永恒，主啊，到天上，那才是我们生命的目标，主啊，才是我们的标杆，主啊，才是我们心中所羡慕所追求的，主啊，是的，主啊，求你，主啊，纪念我们所有弟兄姊妹，主啊，在地上，
主我们学习活出天上的样式，主我们学习，主啊，思念天上的事，主啊，你不断的光照我们，主啊，祝福我们所有的弟兄姊妹，主啊，真的盼望有一天我们到达天上的时候，与你面对面的时候，你可以称我们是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。主啊，赞美你，谢谢主，听我们众人同心合意的祷告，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阿们。请坐，以前跟你旁边的说，我们一起同奔天路。好，请坐哈。很多弟兄姊妹这个礼拜已经去扫墓了哈，哎，因为这个政府放出大力多，这两天扫墓过那个什么过桥费要八折哈，很感谢神。哎，这个等一下我们奉献，哎，是奉献哦，等一下到副歌的时候就一起奉献。如果你还不了解奉献的意义，你可以就是观礼，那我们也可以预备我们的奉献啊。奉献是基督徒的权利，我们把我们的十分之一带到神的面前，我们相信上帝应许我们，他会打开天上的窗户倾覆于我们，甚至无处可容。好，我们从头来唱这首，到副歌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奉献。从你所得的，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时间，我们所拥有的一切，主啊，都再一次献给你。你是我们生命拥有者，主啊，你是有主权。主啊，教导我们怎么样管理好我们的金钱，管理好我们的生命，管理好我们的时间。主啊，管理好你所给我们的一切资源。主啊，做你忠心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。谢谢主，求你也纪念所有弟兄姊妹的奉献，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阿们。好，我们要报告教会消息。好，今天有第一次来到我们当